其中一名妇人身上戴着呼吸器，坐在轮椅讲电话。紧张的心情还没办法平复，因为刚刚才经历一场惊魂记。基隆中山复兴路德安路一带19号早上8:22，无预警停电，导致不少人在睡梦中被热醒。台电获报后，派员前往现场抢修，结果发现开关被人动到。 因此立刻报警处理，而附近有一名陈姓妇人，因为肺部功能不全，需要使用呼吸器，结果却突然没电可用。万一断电了，他的照阳机有备用电池，但是续航力不晓得能不能够撑到他的这个电力修复，所以呢，阿嬷非常的担心。原本要协助妇人就医，但幸好经过抢修，终于在9:53全数复电。 虽然妇人身体没什么事，但心里却受到很大惊吓。我这种身体就是没在惊，没在烦恼。对，没在烦恼。因为我这脑筋已经有问题的人嘛，他有不高，我会惊起来，我怎么会懂？警方初步了解，停电中被有工地施工，因为警报器突然响起，结果施工人员管错开关，才酿成停电事故。 只不过设备外明明就有写请勿开启，工人应该是要找警报器开关，而不是擅自操作台电设备。而台电现在已经在设备贴上警语，并加上劳固所，避免未来再次发生类似事件。TVBS 新闻刘信奎、廖子翰，基隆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